大家好，我是凯莉妈。我现在又在打包行李了，因为明天呢，我们一家又要飞往上海。那说到搭飞机呢，其实很多家长都会觉得有点担心跟害怕，尤其是带小婴儿，很害怕呢小朋友的哭闹声会影响到其他的乘客。所以呢，常常带小朋友坐飞机的我呢，想来跟大家分享一些小心得。尤其是小婴儿，如果他们的身体状况不好的情况之下呢，就很容易在飞机上哭闹。所以如果说要出发之前呢，尽量不要让小朋友感冒或是打预防针。其实呢，有很多航空公司呢，如果你是带小婴的话，他们会比较愿意就是帮你安排一些特别的位置，像是靠近走道的啊，或是比较宽敞的位置，甚至你需要儿童的睡篮，他们也可以帮你准备。所以呢，建议爸妈们在坐飞机之前的前24小时或者32个小时之内呢，可以打电话给航空公司，跟他们讲你的需求。如果说小朋友在飞机上饿的话呢，也很容易哭闹。那喜欢吃宝宝餐的，或是已经会吃宝宝餐的，不妨就帮他准备一个宝宝餐。像是小外套一定要记得带，那还有他的小玩具，他的习惯的小贝贝或是奶嘴也要记得带。那还有呢，可以准备一些他喜欢吃的零食、果泥或是果干，这个也是有帮助的哦。好啦，我的行李打包好了，那接下来就是等待明天坐飞机的时候，那我也会稍微记录一下明天小王子坐飞机的状况，然后他在飞机上做了哪些事情，给大家做参考咯。希望明天一切顺利，拜托拜托，一定要好好的坐飞机啊！还在睡觉，棒哦！我们顺利降落在上海浦东机场哦。安安，坐飞机好玩吗？好不好玩？爸爸好玩吗？还可以，还可以啊，两个就显得非常疲态。